试一下，你们说扣 一整条血是不是？来，我试一下。哎，真的是扣一整条血，误会了。学起来！干！妈妈妈！靠背啊！哇不嘞！上来，这时候你要引诱他出刀，你知道吗？你要引诱他出刀，他才会打你。上来，干林老师，他妈这个很快，是他反应超快。我操你妈！上来，赶快起来，来干多好嘞！把枪骗了。还没叫不掉，哎，一刀落去，妈，干嘛要他妈他妈要死，你知道？三点内散呢，我干，我让你皇上用散呢、啊，用散呢、啊。上来，挂，挂，哎，一定要赢你啊！上来，挂，磨一磨，磨一把你磨死！我操！过来！干大哥在叫你们，他跟这干这，哎哎，耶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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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呜！这个是抓破绽，知道吗？一波破啊，一波绽呐！一波战刷过去啊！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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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不不不不，打我啊！打我啊！打我啊！笨蛋！诶诶 ！Oh my gosh！ 我错了，没事没事。
穿起下面血流。但你不要看这个血量啊，这个一刀会死的。干，哎，正常打是干打蛮久的感觉上哎，我这玩他已经玩多久啊？哎呀！干就派你啊！三点进来用弄内散，好吧，三内用来用点散。干，我现在已经确定他一定会有破绽招式，我再出招。妈的干，不然他妈打那么久人家死掉，我他妈我只有七大神，干掉一个精华。就怕你呀、啊！哦，好像有点怕。哎、欸，很香嘞，很香嘞！哦，咯叽咯叽咯叽嘞！我、哦、磨死他，磨死他！准备好了没有？一波七刷过去啊，刷到他你看不到啊！让你看看我怎么叫我怎么样打这个什么什么什么扇，这边扇子，往上用扇用。准备了，哦啦哦啦，打！什么东西啊，我哈会啊，逼我用绝招，非常好非常好，很稳。什么把你手在抖啊，好吧，兴奋啊兴奋啊， OK 啦，干掉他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请记得右下角按个订阅，右下角喜欢订阅旁边铃铛按下去，随时可以收到最新的消息。记得分享给你好朋友。我是平板星，欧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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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